这是,是有人在这里布阵。这阵法怎么到处都是丝线？这布下的丝线柔如发丝，韧如钢铁。墨家师传卷学，千丝缎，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 莫谷子，用你的丝线操控我去攻他，不行，可你还是会受伤的。不用此法难破此阵，快！呃呃 他怎么和你长这么像？我在家中祠堂见过他的画像，他是莫家先祖莫千愁。莫千愁，这墙壁上四处都有凿过的痕迹，并非是天然形成的洞穴，应该是有人挖过。啊，这巅峰谷也没有人住啊。 我、哦、这么大的洞穴，难道或许是妖怪的巢穴小？小心！哪里来的无知庶子，竟敢闯到我赵灵燕这儿来？先祖赵灵燕，这太荒唐了！五百年了，他怎么会还活着？ 夫子，银色丝线，应该是千丝缎的剑眼。小轩，一丝断则千丝断，操控我靠近他。 莫老前辈，您为何要与我们为敌？啊？我们也都是为了斩妖除魔而来的。莫公子，他神色古怪，你上前为其诊断一下。嗯。你诊断出什么了？ 没有脉搏和心跳，恐怕已经是一具徒有躯壳的活死人，早已魂飞魄散了。或许，在五百年前那场战役中，他就已经牺牲了。若是死去了五百年还能行动自如的话，应该是被人操控了。这就不知道了。当年巅峰古地战，五大妖师皆下落不明，人人都猜测他们或已寻难，没想到。 今日能再度英容，竟、就是这个情景。百会、中书命门，他的这些穴位全部被人植入了骨钉。到底是谁如此之歹毒？依我猜测，这些骨钉。 应该是出自一梅之手。据我所知，他会一种借尸还魂之术。可这些骨钉一旦被拔出，莫老前辈很快就会陷入彻底死亡的状态。莫老前辈既已逝世,世多年，就让他入土为安吧，免得他再受这妖术玷污。不、嗯、孝子孙莫谷子，多有冒犯，还望先祖恕罪。